西，你恨他们是吗？啊！等等，你怎么了？ 做了一个噩梦，别怕，有我在呢。外面是怎么了？为什么今天突然打起了紫色的雷？最近天气多变，经常会这样。等等，你刚刚说你梦到什么了？ 我梦见好多好多的死人，死了什么人啊？自律东来，云卷风起，为圣女现世。雨溪、啊，不要！救救我，雨溪，救救我！啊 什么？黑乎乎的，我什么都记不起来了。等等，你不管有任何事情，都不能对我有所隐瞒，知道吗？我才不瞒着你呢！你这么在乎我，我必须让你天天担心我、紧张我才好呢。好，那你别多想了，赶快睡吧。今晚我留在这儿陪你。 好，有你在我就不害怕了。睡吧。日食图腾。 你认识这个图腾？啊、三千年前，主人为了平息人灵纷争，决定封印自己的邪念。收手吧，云溪，你当真愿意为了那些弱小的人类，将我置于死地吗？我并非要将你置于死地，如果继续放任你下去，终将会铸成大错。灵族。 在天地间将没有任何的生存空间。我想要的是人灵共存。收手吧，不要再错下去了。听话，不要一错再错，好吗？是你错了，是你。只有我才能带领整个黎族创建一个新的世界，只有我。 只有我，冥顽不灵，就别怪我将你封印。主人将黑暗灵石封印在了东海彼岸的上古神树中，我亲眼在灵石中见过这个图腾。